间深处摸索，不料房门忽然之间关上了。小美壮着胆子继续前进，没走几步就听到了诡异的吼叫。她跟着声音打开一扇门，看到一道黑影扑了过来。小美惊恐地坐了起来，发现刚才只是做了一个噩梦。第二天吃早饭的时候，小美问父亲昨晚有没有听到奇怪的声音。父亲说自己什么都没听到，并怀疑是不是女儿天天熬夜产生了幻觉。但小美却表示韩国人不需要睡眠，她不可能产生幻觉。这天晚上，小美又熬到了凌晨。楼上一旦发出任何声音，她就会立马冲到窗边，探出半个身子仔细观察。发现有人从楼上离开后，她恰好时间冲到楼下，偷偷记录着哪辆车开走了。因为楼上一直没有住人，她就这样一连筛查了好几天，最终将目标锁定在一个大叔身上。她看到大叔从一辆商务车上搬下来了什么东西，将那东西装上手推车后就离开了。小美见状连忙跟了上去。上楼后发现男人经过的地方留下了一道断断续续的水渍，